公司除我以外都是女孩，有些事在公司做真的很不方便。不是你们大早上的干啥呀？围攻我呀？今天干嘛呢？我没干嘛呀。还不承认？多大味儿你闻不到吗？咋这是越来越肥了？不是我没有。赶紧的掏出来，要不然我曝光你。哎呀，胆真大，还敢在办公室抽烟，没收了。不是咱这关系了。抽烟对身体多不好啊！是啊，没有，我感觉我身体挺好的。你拉倒吧！小白在吗？哎，在文姐。我怎么这怎的了？在高汉去。公司就你个男经理，你上学校呢？上楼下把公司700产品全买了啊！后三步，谁会留一手长一个？哎，演哪去了？咋了？怎的了？给，我知道你憋不住，不同意给你拿几根。哎呦，还得是咱俩最好啊！这还说啥了？你别跟他们说啊，然后你少抽点，真对身体不好。小白呢？谁呀？不是你干啥呀？别告诉人家了，你坐着。你怎么不吱声呢？啊，我这没听着。想抽不？给抽过。加班陪我吃个饭，这会儿就给你了。哦，那行啊，还得咱俩关系最好嘛。来，激动的，高兴的，你给我吧。吃完饭就给你，省得到时候你不来。不是，我的信誉都多好了，那我的声誉全公司都清楚。哎，干啥呀？哎，又被掏空了。